这只正在关门的大熊猫叫做强生，他以为没有游客了，便自己关门，停止了营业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这天一大早，强生就自己开门来营业了。都说强生懒，人家上班还是挺积极的。看到没有，上班的第一件事便是巡视自己家的山头，看看一花一草有没有少。为什么其他大熊猫环境这么好这么大，萌兰要是有这么大的山头就好了，哈哈。因为山头太大，强生巡视没多久就不走了，就在这里开始了葛优躺。到此时我才发现一个问题，强生并不是懒，而是自己家山头过大，巡视需要过多的精力，所以才让姨姨们误认为他懒。在山上睡了一会后，饲养员便用食物给他吸引了过来。看到食物后，强生甚至激动就是不行动，食物放到面前都不动手，这是要饲养员炫嘴里吗？到这里，我对强生的懒又有了认识。刚开始我还为他强行解释，这下好了，他是真懒，确定无疑了。明瞅瞅就是吃草，也舍不得抬头拿食物。过了一会儿，都还没有到下班时间，强生便早早来到了门前，看了一眼四周，发现游客很少，然后习惯地打开铁门，进入到了室内。到室内后，还故意说没人了，赶紧关门停止营业。见过大熊猫互相撞头吗？头撞一起后，下一秒直接背靠背，警惕着四周。他们便是热干面和蛋烘糕两兄弟。这天，两兄弟正在吃笋笋，突然奶爸的开门声立马引起两熊的注意。只见两熊同时起身，突然来了个头撞头，紧接着下一秒直接背靠背。这一幕直接把我惊呆了，他们真的好搞笑，好有默契呀，真是活久见。就这样过了20秒后，他们发现没有危险，食物也不吃了，两熊又默契的同时回家了。这两兄弟到底有多默契呢？有次热干面在沟里捡了一把拖把，为了检验拖把是否结实，现场直接咬了起来。弟弟蛋烘糕看到后，嘴里貌似再说哥哥拆东西，自己也要拆东西玩，然后对着身旁的小树扒拉了起来。热干面见状，拖把也不拆了，又和弟弟一起拆树，兄弟齐心，其利断金。在两熊的配合下，最终树先生狼狈不堪地倒下了。除了配合默契，两熊也十分搞笑。就如这一次，热干面站起来吃东西，谁知下一秒，高子直接给了热干面一耳屎。就是这么突然，两熊不是在打架，就是在默契的路上。还有一次，两熊打着打着，本以为他们要不死不休时，您猜怎么着？他们闻到了笋笋味道，立刻停止战斗，然后统一战线，一起寻找笋笋。找到笋笋后，两熊又默契地干起了饭。他们两个真是我见过最有默契、最搞笑的大熊猫了。这是萌兰为数不多的成功越狱画面，趁美奶妈不注意，就朝着室外跑去。等奶妈反应过来时，已经来不及了。奶妈为了防止其他两小只也跑出来，只好一边挡住门，一边抱住向往自由的萌兰。而萌兰也很讲义气，虽然自己跑出去了，一直没有忘记室内的两个小弟，他还试图打开门，放两个小弟出来。那时的萌兰有多聪明，奶妈想一把给他抱进来，机智的萌兰一把抱住身旁的相机架，奶妈费了9牛2虎之力，也没把萌兰拉进来，甚至差点将相机弄倒。要不是一名奶爸出现，萌兰这一下就把小弟给救了出去。最终成功跑出去的萌兰，又被奶妈硬生生给扯了回来。虽然罪魁祸首萌兰被奶妈安排了小单间，让她反思，但是到了第2天，萌兰看到饲养员都走了，又开始了干大事。她让庆小充当肉垫，由于平时两熊就经常练习，所以庆小十分的配合。结果众熊发现篮筐更适合充当垫子，便把篮筐反倒，然后由萌兰开始尝试。可惜的是，萌兰距离成功仅有1步之遥。没想到摄影师告诉了奶妈，然后萌兰又被关了起来。那最不好惹的大熊猫，那一定是梅青玫瑰飞。据说在山上时，蚊子都要挨几耳屎，而下山才几天，长隆的动物和人都被他骂了个遍。这一点，他的邻居小酷就深有体会。梅青下山前，他是个快乐的小熊，每天哼着小曲，那叫一个自在。现在小酷被梅青骂的，已经不敢哼着小曲回家了。快乐小熊也因此变成了郁闷小熊。有几次，
小库都差点被骂哭了，而饲养员也好不到哪里去，只因往小火车的车厢上扔吃的，结果不小心弹出一根笋笋。玫贵妃看到后，直接开启了嘴遁之术，看这嘴型，应该骂的不是很脏。后来馆长就给梅青下了命令，告诉他不准暴力输出饲养员。这孩子倒也听话，只不过嘛，换了一种方式对待饲养员。比如某天奶爸给梅青投喂苹果，结果苹果像弹簧一样从梅青的眼前弹开了。看着渐行渐远的苹果，梅青直接怒了，欲开口之时想起了馆长的话，不能骂是吧？小拳拳逐渐握紧，梅青直接开启了死亡凝视。最怕空气突然之间安静了，一肚子的气，就不自觉的把他的小拳头给握紧。要说这奶爸有时候被骂也是有原因的，您瞅瞅，玫瑰妃睡得好好的，你直接把她给吓醒了。醒来后的梅青顿时火冒三丈，把馆长的话抛之脑后，又开始了嘴遁之术。就在前几天，梅青又开始了碰瓷，碰瓷的不是别人，而是室内的火车。这一操作吓得火车都赶紧暂停了。就是这样的梅青，对天对地对空气，蚊子过路都要挨2耳屎的那种。就问你他好不好惹？这是我见过越狱最牛的大熊猫，推开窗户，爬下围墙，最后潇洒离去。它的名字叫做森森。这天，它在室内寻找着机会，最后爬到高处，发现了室内的一扇窗可以通往外面。我们从室外的监控视角看一下，来到窗户边后，用手不停地敲打着窗户。在森森一番拳打脚踢下，最终窗户不堪一击地落下，一扇窗带着玻璃落地的一瞬间摔得粉碎。通过视频可以看到，窗户被弄掉后，森森尝试着从里面钻出来。虽然窗户不够大，但一只熊猫向往自由的心够大。只见它拼命地挤呀挤，眼神里透露着满满的自由。经过一番努力，森森终于把身体探出了窗外。可是这是一个高墙，它该怎么下来呢？萌兰当年在北洞第一次越狱的时候，就是因为不会下墙，最后越狱失败。森森好像会下墙，他用手臂把身体慢慢放下，使自己离地面的高度越来越小。怎么回事？森森的脚都在发抖，看来他也是第一次这么尝试越狱。最终，森森牙齿一咬，解放自己的双手后，从上面跳了下来。还好，森森落地后并没受伤。萌兰当时要是有这勇气，早就自由了。最后，森森选择了逃跑路线，然后潇洒离去。等饲养员反应过来时，森森早已离去，地上只剩下玻璃的残渣。奶妈赶紧打电话汇报，说森森越狱了。不久后，就连警察也来到了现场。众人看着地上的残渣，陷入了震惊中。他们不知道森森是通过什么方法下来的。警察拍照取证后便离开了。后来通过查看监控，才发现了森森的越狱路线。媚珠真的长大了，会在小窗口买东西了。问你买什么？买胡萝卜还是买竹笋？你有没有钱？事情是这样的，这天媚珠从室外回来，发现妈妈正在吃东西，然后就直扑妈妈怀里抢东西，结果妈妈手轻轻一抬，就躲过了媚珠。就在媚珠继续抢夺时，还被妈妈来了一个无情脚。就这样，找妈妈索食无果后，媚珠就来到了窗口前，像个顾客一样，朝着奶爸要买食物。小朋友，请问你买什么？买胡萝卜还是买竹笋？你有没有钱？奶爸得知媚珠有钱后，就去叫奶妈了，然后就出现了这一幕。奶妈带着食物来到窗口前，给媚珠售卖。哪知道食物一出现，萌萌也凑了过来，结果在现场直接趁火打劫。媚珠心里苦呀，向妈妈要食物时，妈妈不给，结果自己用钱买东西时，妈妈直接过来白嫖。白嫖就算了，直接用脑袋把窗口占满，不给媚珠吃东西的机会。这行为简直就是趁火打劫。一旁的媚珠疯狂拍妈妈的脑袋，并且嘴里喊着，结果媚珠这一叫，直接被妈妈给按倒在了地上。然后萌萌大口大口的炫食物，确认过眼神，这是亲妈无疑了。要我说，这媚珠也太可怜了。